实用性超强的工具宠斗笠菇。Hello， 这里是宝可梦倩倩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只实用性超强的工具宠斗笠菇。不论是你现在单机抓宠凑图鉴，还是之后 PVP 对战，它都能够派得上用场。尤其是它还能学会100%催眠的神技蘑菇孢子。但要注意的是，蘑菇孢子只有在魔蘑菇40级未进化的时候才能学，所以我们需要在学会蘑菇孢子之后再给它进化。接下来我们来说说实用的方面，我想很多同学应该也跟我一样，一只宝可梦怎么都抓不到，打它又会把它秒了。而我们的斗笠菇能学会点到为止，还有蘑菇孢子，让我们在抓宠及图鉴的道路上更加舒服。对了，点到为止技能机在你收集到30个图鉴后，找生物老师对话获得。其次，在对战方面，斗笠菇也是非常强的梦特性技术高手，使得本系音速拳的威力由40直冲到90，并且还是个先制技能，配合130的优秀武功，一拳下去可是很痛的哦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它的技能池，除了蘑菇孢子、种子炸弹、音速拳这3个固定不变之外，剩一个空位，它还能学近身战、剑舞、吸取拳，就连可以打4倍克制它的飞行系的岩崩、雷电拳都可以学，配合它的蘑菇孢子，可以打出很多种强力的打法，可以说是真正意义上从游戏初期一直陪伴你到后期的宝可梦了，简直比御三家还要亲，强烈推荐大家培养一只哦。性格推荐爽朗，争取更快出手，努力值拉满攻击和速度，特性技术高手，配招抓宠如图，对战点到为止换掉，具体看情况。钛金属性格斗系，别学我这个，我还没改过来的。好啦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